你们知道日本黑帮和韩国黑帮哪个更厉害吗？那如果再加上中国呢？今天的视频也许会找到答案。日本混混打架综艺 Breaking Down 第八季开始了。秋山陈勋带着一群韩国混混来到了比赛现场。当一群韩国混混来到了日本混混堆里，会发生什么？日韩大战一触即发。야얘들아들어와 Big brother. Yeah, brother. Big brother. Big brother. Hey, brother. 哎，西方 brother。来的这一群韩国人里面也有些熟悉的面孔，和中国也有些渊源，等一下给大家介绍。正所谓来者不善，善者不来。안하게对不起西方。当这群韩国人的出现，现场瞬间就布满了火药味。现场直接动手的也不在少数，虽然日本混混人数众多，但并没有蜂拥而上。喜欢看此类精彩的格斗视频，不要忘了点上关注。如果你是小北哥的老粉，请在弹幕和评论区打上老粉报道。招三位来让他们先坐下，但是现场过于混乱，并没有起到好的效果。没有办法，招三位只有亲自走下来拉架。秋山陈勋也开口了，让韩国混混冷静下来，最终也是暂时平息了风波。秋山陈勋还假模假样的道个歉。舐められるのがやっぱ誰でもそうなんですけど嫌いだと思うんで、それがこういう風になってしまったんですけど、ちょっと後でちょっとちゃんと言ってきます。すみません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今天我们来听听第一位韩国选手的自我介绍，他叫豪根，是一个说唱歌手。他说：“我早就看这个科莫不爽，我来参加这个节目就是为了揍他。”那作为日本混混的第一狂人科莫，我可以打不过你，但是我一定要比你嚣张。这个时候豪根就开始疯狂的飙他的英语，还模仿这个黑人说唱歌手讲话。科莫说你要打就打，干嘛要飙英语啊，我一句听不懂。又一次现场上演全武行，被这个工作人员拉开。有的老铁说啊，我就是喜欢光说不练。那今天我们就换一种模式，放一场现场的对峙，然后后面就接一场比赛。这个比赛是刚刚打完，没有高清版的啊，这个大家要见谅一下。天天来我的频道白嫖我们的比赛，那么你们这个三连也给我跟上啊，一键三连千万不要少了，感谢大家。科莫对阵豪根的比赛马上开打。蓝色拳套是韩国混混豪根，红色拳套是大家熟悉的日本混混科莫。好，一分钟打架规则马上开始。看科莫的表情非常的轻松，这家伙打了太多场的比赛，已经是习以为常了。科莫伸头挑衅，开始互相抡拳。豪根把科莫顶到龙边，科莫想孤头顶膝。两人换拳，科莫不吃亏。一分钟时间打完，两人互有重击，这个打得明显不过瘾，等下我们看看比赛结果，有可能会出现延长赛。来看一下慢镜头回放，判决结果果然是平局啊，延长再打一回合。
刚刚打完了一分钟啊，这两个选手的脸上都是挂彩了，所以说千万不要质疑他们这个打斗的真实性，肯定是真打。好，延长赛比赛开始，科目还是老三样啊，近身死磕王八拳，但是在这个一分钟的比赛中非常的有效，双方互有重击，两人都滑倒，看得出豪根的体能已经下降得非常严重，科目平时应该也开始训练了啊，打得非常不错。时间才过去20秒，裁判把他俩拉开，豪根的眉弓好像打破了啊，已经血流成河了。现场的医护人员上来查看伤势啊，直接就终止了比赛。最终日本混混科目就是 TKO 赢下了比赛。那这也是科目为数不多的打得非常解气的一场比赛。那最终科目是代表日本混混赢下了比赛，拿到了10万日元的奖金。下面这场比赛，日韩混混最大级别的对决，那这是由日本混混四田对阵韩国混混金在勋。眼尖的兄弟啊，应该是看出来了，这个金在勋和中国人非常有渊源，那曾经就和中国选手敖日格勒打过2场比赛，那他俩的比赛我也做过啊，是2次被敖日格勒给 KO 掉了，非常的解气，非常的悲惨。而且金在勋和中国的胡耀宗也打过一次，那对于他俩的比赛我下次再说。下面我们就来看看日本混混四田和韩国混混金在勋哪个更厉害。这两人的体重啊都已经超过了150公斤，你看这个金在勋现在胖的也是不成样子。好，一分钟一回合，打架规则现在开始。两人在赛前啊是吵得非常的凶啊，还是老样子啊，这个画质是非常对不起大家。日本这个混混四田啊，经常看我视频的人应该都认识他了，仗着自己的体重大到处踢馆啊，经常被打。好，比赛开始，我们看看今天他遇到的职业选手会怎么样。两个超大级别的对抗，开始互相抡拳。哇，这两个大级别，这个一拳的力量真的是不得了啊！四田开始挑衅，金在勋一个后直拳打中四田的后脑，四田把金在勋打到龙边继续追击，看看会不会出现 KO。 哇哦，金在勋的两击摆拳命中，再来两拳，四田以为吃定对手了，结果被打了几记重击，现在有点懵逼。两人的体能都是有所下降，毕竟都是大胖子，金在勋毕竟是曾经的职业选手，迅速调整自己的呼吸，还有继续反击。最后10秒钟，这个时候的四田已经失去了反抗能力，金在勋继续重拳连击。好，时间到，四田这个体能啊真的是一塌糊涂啊。我以前以为四田的体能啊是比较好的，因为他自称是橄榄球运动员啊，结果发现啊他的体能都不如金在勋。那这场比赛的结果也不用说了啊，金在勋赢下比赛，拿到了10万日元的奖金。看格斗来小北格斗，这里是小北格斗频道，我是你们的小北哥。小伙伴们看得开心，记得一键三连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关于金在勋和胡耀宗的比赛，下一期有时间我给大家单独做一期。